我跟你简单说一下啊，我们公司领导呢盘了一个工厂，稳赚不赔的事儿。我跟领导关系比较好，他给我留了一个入股的机会。可惜我没钱，所以啊，借钱来了。你不能这么说，就年底我给你分红，10%的利润，好不好？我哪有钱呢？我这还缺钱呢。你缺什么钱呀？你扒钱扒得这么死。仲邦马上就要考高中了，我得让他上个好学校吧。明白啊？找好学校，这里边这事儿那事儿的，是吧？你懂吧？懂啊，也都考虑过了。你把钱给别人干嘛呀？你忘了我老丈人是干什么的了？那你去教委那是闹着玩的吗？对呀，真的是。哎，那你得帮帮仲邦啊！那肯定得帮啊！你准备了多少钱啊？5万。你5万块钱给别人，啊，能不能上好学校还不一定。到时候再给你安排不好的老师，你上了学干什么呢？你把这钱借我，我给你安排，钱1分不用花，我再让我老丈人给仲邦安排一个好老师，多好。不是，我没那么多钱。哎，你刚才不是说你准备了5万吗？不是我是说我需要5万，这不够吗？所以我也需要钱。你有多少？3万，借我要了。那这么大事儿，你说我得回家跟你舅妈商量商量。你别跟他商量，跟他商量干嘛呀？简单的事别弄得复杂了。我长这么大，我管你借过钱吗？第一回吧。啊，我就不是那种不靠谱的人，我肯定是看准了这项目，对吧？你把钱给我，仲邦上学的事儿我给你解决了，年底我还给你分红，这账不明白吗？那行。2位刚才也都看过了，主卧、次卧都朝南，通风采光也都很好。啊，这个是客位，这个呢是一个保姆间，空间也很好的。这是什么？啊，这是一个壁橱。哦，你看，一个壁柜。对，平时放点杂物啊，放点衣服什么的都可以。咱们看一眼这个餐厅，餐厅楼下有一个小广场，您呢平时要是遛个狗啊，去跳个广场舞，哎呦，灯可能有点低，没事，回头可以往上调一调。到时候摆一个餐桌这儿，摆一个不用太大的餐桌。还有这个小区是24小时的保全系统，非常非常安全。大叔，咱再过来看看这个客厅，啊，这个客厅呢非常的大，纵深也长。要平时家里要是多来几个客人呢，空间也不会显得那么局促。还有您也知道，咱们南方是没有暖气的。这套房子的前业主呢，自己掏钱装了一套地暖系统，所以冬天呢也不会那么冷。哎，看看这个大阳台，这个阳台特别的大，而且视野也好。对面是金鸡湖，苏州的地标建筑也都尽收眼底，基础设施很完善。您看左手边这条马路的对过是一个大超市，大超市往前走一点是一个菜市场。平时买菜呀、做饭什么的很方便的，地铁站也近，走路过去也就几分钟的路程。爸，您觉得这房子怎么样？行，帅哥，这套房子选的不错。好。哎，那这套房子多少钱？这套房子比您之前看的那套首付要多付20万左右。不是，这2套房子差不多呀，怎么首付就要多付20万啊？是这样的，苏先生，这套房子是2年的新房，而且您看这地理位置多么的优越，自然会贵一些。
行，那我们再考虑考虑。好，没问题。明成，我就要这套了。好的好的。大叔您可真有眼光。是这样的，苏先生，如果您对这套房子有意的话，我建议您啊，今明2天就把首付给付了。您也知道，这个地段的房子很抢手的，到时候我可不敢打包票说是给您留房。行，我明白，我尽量。好，那我们看看厨房。好。明成，这房子可不能再耽误了啊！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再耽误，我什么时候才能搬出明成家呀？我多一天都不想住了。我明白。那个，爸，要不然你先上楼，我这就想办法去筹钱。你上哪儿筹钱去？哎呀，你就甭管了，你先上楼，先上楼啊！那你抓紧啊！哎，好好好。周姐，你别急，钱的事儿我再想办法。你再宽限，我很快就30万，我真的很快就能凑齐啊。但是我需要点时间，但是我肯定能拿得出来。好，我给你交个底，我们家的老宅子刚卖，现在行情你也清楚，对吧？那一个老宅怎么着30万我也能卖得出来，我得跟我爸商量，就这个需要时间，但也很快了。你放心，我肯定能准时凑齐，好吗？那行，那你尽快啊。好，你忙，拜拜。哎，爸，回来了。啊，回来了。哎，你不上班啊？上啊，冷吗外边？不冷。中午想吃什么？我给你点外卖。哎呦，我这不大饿。那中午你饿了找我哥，让他给你做。好。我走了啊。哎。
老公怎么这么晚给我打电话？喂，菲菲啊，是这样的，那个，我和爸刚刚看完房子回来，爸看中了一套房子，但是现在这个首付啊，可能要多20万。怎么多了这么多啊？当时不是跟中介和房东说好价钱的吗？哎呀，你是谈好了，但是你谈好了你没付钱呢，所以爸现在重新看了一套房子。别的咱们先不说了，能不能先给我打2万美元过来啊？最晚不能超过明天，要不然过了明天这房子又没了。苏明哲，当时我走的时候咱们是说好的，现在怎么又变了？你现在让我打2万美金，你还顾不顾我跟宝宝在美国的生活了？菲菲啊，你能不能别这么小气？我还就小气了。我要是给你打2万美金，我跟宝宝就得上街要饭了。我告诉你，要么你自己解决，没钱就别装大款买大房子。不至于好吗？不至于。喂。你可算来了，爸。我东西都收拾差不多了啊，咱上外边住去，我不在这儿住了。爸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我今天一回来，我就听见他在房间里打电话。你知道他说什么吗？他跟人说今天要凑上30万股金。他如果要凑不上，他就要用我那卖房的钱来投资。明成真的这么说？我说他昨天为什么又不着急让我买房了，非让我住他们家？原来他是想拿我这卖房钱投资。走。哎呀！小刘怎么样？没什么问题啊。老板，你这车如果真想卖的话，17万差不多。太少了吧？我的车情况您最了解，我在你这儿刚买了2年，是吧？然后灯和音响都是新换的。你这个车买的时候就是二手车，况且这种车的保值率太低了。你呢，如果放到我店里，20万、30万都有可能。但你现在着急要现钱，我只能给你17万。多少再加2万块钱？你也去了好多地方，这儿你也问了，大家都有事情啊。你要认为这个价格不合理，你再考虑。行，不考虑了。你替我给他找个好人家。好嘞。你看你那样嘛，好了，等着大家一起发财吧。大哥，爸，你们这是要去哪儿吗？爸，朱莉啊，啊，回头你好好说说明成。爸听见明成跟别人说他要拿他买房子的钱去搞什么投资入股，爸现在吓得不敢在家里住，非让我陪他去住宾馆。
什么？你不知道这事儿啊？我不知道啊。哎呀，有些话呢，真的是说了很多遍了，我现在也懒得说。行了，我走。哎，大哥，你别走，你放心，我不可能让明成去投资，更不可能动爸的一分钱的。现在是老爷子非要在外面住，我拦也拦不住。我去跟爸解释。哎，别，你又不是不知道他的脾气，你非要让他硬住在这儿，他反而会不开心的。林主，走吧。啊，来了，我走了。哒哒哒哒哒滴哒哒哒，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滴哒哒哒哒哒哒，嘟哒滴哒哒哒哒哒滴哒。怎么呢？我之前是怎么一个字一个字告诉你的？你又是怎么跟我保证的？你为什么就是死不悔改？啊，还要找爸借钱去搞投资？我没找爸借钱，谁跟你说我找爸借钱了？爸都已经被你吓得搬出去住了，你还不承认是吧？他又跑了。我真的没管他借钱啊。爸说今天听见你跟别人打电话，你自己亲口说要从房款里面挪出来30万去搞投资，有没有这事儿？有，我早上起来在搪塞周经理呢，又让他给听见了。他听风就是雨，特别有意思。谁管他借钱？我自己都已经解决了。你自己已经解决了，你是怎么解决的？你给我解释一下。车卖了，车卖了也不可能有30万。然后再管别人借点呗。管谁借的呀？谁能借给你这么多钱呢？哎，好，不是，行，是对，存款我拿了。你给我听好了，我不许你搞投资，你去把钱拿回来。合同签了呀。谁同意你签合同的呀？啊，你有没有跟我商量过？我还是不是你老婆了？苏明成，如果没有爸今天这事儿，你打算瞒我瞒到什么时候？不是啊，我是想告诉你的，但是他事发突然，那我也想给你一个惊喜，3个月以后就分红了，我到时候给你买好多漂亮的包包。我不要包，我要脸！如果你还当我是你老婆的话，你马上去把那个股份给我退了，把钱拿回来，立刻马上！合同签了，我没法拿呀。你不退我就跟你离婚。酸酸药啊！好酸哦！妈妈去接个电话啊，你自己画会儿画。哎，你要还是为了钱，就不要跟我说了。哎呀，不是南京，现在所有的事儿都办妥了，就差这20万了。我这不是没有地方去借钱吗？你爸爸就非要住那大房子吗？不是，咱们现在能不能不提这个事儿了啊？我现在已经跟中介说好了，就差交钱了。我这钱要交不上，我在这儿多尴尬呀！苏明哲，你不冲大款会死吗？你别忘了，你家里面还有一个可怜的老婆和一个可怜的孩子。你知不知道昨天晚上我为了挣那点加班费，我是几点钟才把小咪接回来的吗？不是，你说这个干嘛呀？啊，不就是2万块钱吗？再说了，这钱是我挣的，我有权利支配。
你竟然敢这样和我说话！我告诉你，苏明哲，别说我现在没有这个钱，我就是有这个钱，我也不会给你。你这人怎么不讲道理啊？你才不讲理！我最后问你一遍，你给还是不给？我不给。行，你要是不给的话，这件事你也甭管了啊，我自己想办法。我就是借高利贷，我也不会来求你。苏明哲，你混蛋！劝劝你大哥吧。大嫂，您慢点说。你大哥今天给我打电话，为了给爸买房子，超出了我们的预算。我没给他钱，他就说要去借高利贷，现在已经10几个小时联系不上他了。我真的害怕他会出什么事儿。你说他万一要是真的借了高利贷，可怎么办呀？大哥，这是疯了吗？我们家的事情你是最清楚的，你真的帮我好好的劝劝你大哥。如果他再这么冲大的话，我跟小明真的没法生活了。大嫂，买房这事儿我确实插不上手。苏家的情况你也是了解的，大哥也不是一个会听我劝的人。明玉，你千万不要误会，我给你打这个电话是为了让你出钱。我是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我也知道这件事情让你搅和进来特别不合适，我是急糊涂了，我不打扰你工作了啊。书记，我有事儿得跟你说一下，因为经理，咱们该出发了。哦，好的，正好你跟我去工厂一趟吧。别搬那边去啊！小苏啊，等这设备都安装好了，你要过来盯着点啊。周姐，我跟你说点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非要拉过来说？我能不能退股啊？什么？你要退股？这钱都投了，设备马上就到位了，你怎么要退股？我也是没有办法。什么叫没办法呀？你这太不靠谱了吧？不是，周姐，你别生气，你听我跟你解释。我呀，昨天晚上回去跟我老婆商量了一下，这事情也怨我自作主张了，我没跟她商量。可是我跟她商量完了以后呢，她觉得这个事情不能这么做，她还是希望把钱攥在手里。她觉得任何投资都有风险。那你也知道，我这人平时不争不抢的。我赚钱也是为了让他开心，那现在他不开心了，我就很难办。我也听明白了，你想退股呢，我也不劝你。但是，大姐呢是过来人，有几句话我要跟你说一说。这男人啊，在外面有事业，在家对老婆好，那叫疼老婆；在外面没事业，在家对老婆好，那叫怕老婆。你在咱们公司，在我手下干了这么多年，大姐对你怎么样？是不是一直把你当自家兄弟看待？有什么好事都想着你。这次投资你也知道，有多少人想参与？我不是还把机会给你了吗？可是现在事业刚起步，你就撂挑子，你这是不负责任行为，你知道吗？你自己好好想想吧。喂，大嫂。哎，朱莉，你现在方便吗？大嫂，你等我一下啊。
喂，大嫂，有什么事你说吧。我打扰你工作了，对不起啊。还是给爸买房子的事儿。爸现在看上一套比我们原来的预算多出20万的房子，还必须得明天交上。你大哥没钱，就打电话找我要。你说我们已经出了那么多钱了，哪还有钱呀？我没钱给他，他就朝我发火。我知道你大哥的脾气，他是死理儿，而且会不顾一切的。我真的害怕他会为了这20万会出什么事儿，借高利贷什么的都有可能。而且现在已经10几个小时不接我电话了，我真的很担心他。大嫂，你什么都别说了，我听明白了。这个20万我们家来出，明天就要是吗？你放心，这笔钱我今天会送到大哥手上。谢谢。老公，那个股你退了吗？我就想跟你说这个事儿，这股啊，退不了。为什么呀？你昨天怎么跟我保证的？不是保不保证，你看现在，我前面跟人家说好了，那现在所有的东西都就绪了，我退股，这很不负责任。你眼里还有没有我？我当然有你了。你听我说啊，丽丽，一个男人在外面如果有自己的事业，他回家以后，对老婆好，那是疼老婆；如果他没有自己的事业，回家以后对老婆好，那是怕老婆。时间长了以后，你会看不起我的。你少给我绕来绕去的，我什么时候看不起你了？你现在没有看不起我，但有一天会的。时间长了都会这样。你相信我，你给我一次机会，好吗？苏明成，你是不是疯了呀你？啊？你要证明自己，你一定要用这种方式吗？我跟你说啊，这笔钱里面也有我的一部分，我不同意拿去投资，我有别的用处。哎，你为什么不能相信我一回呢？我认为这次投资是100%赚钱的。我真的不想让你看不起我，我不想让这样的悲剧发生。你就相信我一回好不好？我不跟你说了啊，我要去开会了。今天就到这里吧，回去再细致化一点。沈厂长，这就麻烦你多操心了。应该的。那我们走了啊。行，那我送送你们吧。哎，不用，还有好多事要忙，你忙吧啊。啊，行，那你慢走啊。周姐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哎，贝贝啊，我跟周姐说个事儿。你先过去。贝贝，小苏呀，我刚才看你打电话的时候挺为难的，要不这事……没有，不为难，解决了。我觉得你说的对，周姐，这件事情如果我这个时候退股呢，对大家很不负责任，不能这么做事情。另外呢，虽然我老婆现在没有完全同意，但是我作为一个男人，得做这个决定。我相信这件事情成功了以后，我老婆一定会为我骄傲，还会很开心。我没什么追求，就想让我老婆开心。这就对了。走。走。你看一下这个审计报表，我觉得这个地方就可以修改。什么事儿？明玉，我要谢谢你。上次那个审计的事儿，领导都跟我说了，不但没有辞退我，还给我升职了。上次那事儿本来就是我对不住你，我也只是做了些弥补而已。但你今天找我，应该不是为了说这事儿吧？大嫂今天给我打电话了，她说大哥给爸把房子看好了，但是那个房款预算比之前多了20万。大嫂她挺为难的，
我跟大嫂说，这个钱其实应该我跟明成来出。但你也知道，我和明成这几年没有什么积蓄，今年又为了给爸还账，我们俩好不容易存了10万块钱。可是明成他突然要搞什么投资，他把这10万和卖车的10几万全拿去投资了。可是我不想耽误给爸买房子，我跟大嫂说了，今天必须把这个钱送到大哥手上。明成他说，那个股金没有那么快退回来，所以我想找你借这20万，等那个股金退回来，我就马上还给你，可以吗？我想问问二嫂，这苏明成怎么会突然想到要去投资呢？你们不是还要还爸钱吗？他还把所有的积蓄拿去投资啊？这事他跟你商量过吗？经过你同意吗？他没有跟我商量，我从一开始就不同意这个事情。可是现在这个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他已经拿去投资了。我昨天晚上跟他商量过了，他答应说把那个钱退回来。可是今天我给他打电话，他又后悔说不退了。我一点都不意外，这人做事一向那么幼稚。明玉，我是实在没有办法了才跟你开口的。在找你之前，我已经把我身边所有熟悉的人电话都打过了。我身边也没有这样一下能拿出20万的朋友，就算有，可能也信不过我吧。本来我也想了，我去跟我爸妈开口，可是我又怕我爸妈会问什么原因，我怕他们会对明成有意见，我实在没有办法了。如果你有什么难处的话，我就再想别的办法。这20万我出了。不行，这不合理。这个钱应该我跟明成来出的，这钱算我借的。等明成把那个股金退回来，我就尽快还给你，不然我就不借了。那也行，我尊重你的意思。如果要借的话，我也有个条件。你说。千万别跟爸和苏明成说这钱是我借给你的，原因我也不用多说，你肯定清楚。行。大哥，朱莉呀，来，里面坐。啊。爸不在啊？爸下楼遛弯了。大哥，我来想接爸和你回家住啊。哎呀，实话说了吧，爸呀有点怕明成，听说你要来呢，他就找了个借口，在楼下躲着呢。对不起啊，大哥，明成他……哦，对了，这张卡里面有给爸买房差的20万，你拿着吧。不是，这什么意思啊？你大嫂给你打电话了？大哥，你就收下吧。大哥，你听我说，这给爸买房子的钱，这20万本来就应该我跟明成出的。我跟明成花了爸妈那么多钱，再说了，我跟明成还欠爸那些钱都没还清呢，出这个钱合情合理的。不是，这菲菲怎么能这样呢？她怎么能问你们俩要钱呢？大哥，你拿这些钱赶紧去把爸的房子解决了，爸一高兴，咱2家都轻松了呀。
收下吧。行，那我就谢谢你跟明成了。大哥，我单位还有事儿，我就先走了啊。行，啊，来。大哥再见。来，大哥，明成啊，大哥真要谢谢你啊！谢我什么？哎呀，咱们亲兄弟之间就不说别的了啊，今天你这事儿啊干得漂亮。这样吧，等爸的事儿忙完了，回头我请你吃顿饭，好好感谢一下你啊。不是，哥，我没听明白，你要说什么？哎呀，你和朱莉这20万啊，真的是给的太及时了。有了你这20万，明天我就给爸把房子给买了，哎，连过户手续我都一块办了。啊？哎，啊，那个先这样了啊，那个不说了，拜拜。回来了。啊，咱俩一会儿吃什么呀？待会儿再说。你把鞋换了，你过来，我问你点事儿。啊，行。怎么啦？什么事儿？今天大哥给我打了一个电话，说你给了他20万，这怎么回事？大哥给爸买房还差20万，大嫂那电话都打到我这儿来了，这钱咱们得出呀。这个不重要，我想知道你哪来这么多钱。你别问那么多了，你赶紧去把那股退了吧。我不退，我不但不退，我还要追加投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老婆有钱呀，我什么意思？小金库里可以随随便便拿出20万，我把车都卖了，丽丽，你这藏的也太深了吧？好，我实话告诉你，这钱是我找别人借的，所以麻烦你赶紧去把那股退了，我要着急把钱还给别人。找谁借的？你别问了。谁会借你20万？这很重要吗？重要的是你赶紧把股退了，我要着急还给人家钱呢。当然重要了，谁能一下子给你这么多钱？你们是什么关系？这不重要吗？你是不是外面有人了？他是谁？我认识他吗？你们好多久了？你告诉我那人是谁啊？苏明玉，你满意了吧？你为什么要找他借钱？如果不是你把家里给掏空了，我至于去找别人借钱吗？我能找谁？那你也不能找苏明玉借钱啊！你这样不是打我的脸吗？你给我脸了吗？我在你们苏家人面前脸我早就丢尽了我。如果你还想要脸的话，那麻烦你赶紧去把股退了，把钱拿回来，咱们还给苏明玉不就行了吗？这钱我1分都不还，他也是父母养大的，本来这钱他就应该出。你不觉得很可笑吗？人家明玉18岁以后根本没用过家里的钱。18岁以前呢？他是喝西北风长大的。朱莉，你去找他借钱，你认为他会借给你吗？他为什么这么痛快把钱借给你？他是要借这个机会羞辱我们，他就不想让我舒服。好，他借给你钱了，
你再还给他，他非常非常满意，他舒服了，我不舒服，他不想让我舒服，咱们谁都别舒服。买房子的钱就让他全出，把大哥的钱也退回去，爱怎么着怎么着。苏明成，你给我站住！你要讲嘛道理？这钱是我借的，你不要脸，我还要脸呢，这钱我必须还了。你有什么资格老说明玉啊？他有什么错？他知道给家里面出钱出力，你做了些什么？你就知道算计人家的钱，连爸买房的钱你还要算计，拿去投资，你真是好意思啊！你有没有一点廉耻之心呢？明玉说的有什么错呀？你根本就是一个还没断奶的孩子！放屁！他遣翻过境的水域，稻城乡枯荣的事情。春夏春秋冬，哭成了泪，变了心，同一滴鲜血的表情。轻轻拥抱是那么轻，却是一辈子的远行。聚散与挂念，成长自一个门庭。海角天涯，也许得一失一，也许怎么都别忘了一双臂。